田野基一郎先生是日本天妇罗世家的3代目，他在中国有一个唯一的弟子，现在就在北京。我其实非常的好奇啊，连续3代人都只做这一种料理，会达到什么样的高度？今天一起来学习一下。没见过这么高级的，让日本人来试一下。又到了吃天妇罗的日子，我们现在在北京的三里屯。他在玩街，接着我们又回到了北京，来准备一些人生大事儿。但是尽管如此，还是先把最新一期的《再见爱人》看了吧。看完之后，我是小丑，建议大家还是吃顿好的犒劳一下自己。今天的主角在三里屯，北京的日料真的很吓人。在开餐之前，还是一如既往的展示一下今天的食材。看到紫苏叶包海胆，我就知道今天稳了，就大概能够感受到这家店的等级，因为这个菜在日本比较高级的天妇罗店才会出现。地道。第一个小菜是茶碗蒸，它是比较油润的那种茶碗蒸，表面的油光就能看得出来，里面的配肉非常的足，它整个一勺吃进去像内酯豆腐一样滑溜，就留下可以顺着你的嗓子眼滑进胃里。被这个大锅挡住的就是我们永远都学不到的厨艺。第二个菜是文革清汤，矫正一下口腔，准备开餐喽。前菜的刺身是金枪鱼大腹，大酱是把熟成的大腹放在了蛋液里，有一种双酱和牛的即视感，纹理特别的好看。鱼身上的花刀可以很好的让蛋液渗透进去，这样蛋液就可以完全的激发出大腹身上丰富的油脂香味，其实是很好的一个搭配。然后才是今天的正题，第一个菜是黑虎虾虾头，我其实特别喜欢吃它那个虾腿，因为它特别的酥脆，而且虾味非常的浓郁。虾头的中间部分吃起来特别像油炸五花肉。一般来说是素菜蘸这个天妇罗汁儿，海鲜的话蘸盐。吃天妇罗还有一个要求就是一定要趁热吃。接着是虾身的部分，一般分为2个，全熟和半熟。一般先上的会是全熟的，全熟的下肉就会有一种吹弹可破的脆，特别紧致，特别有弹性，有点像气球扎破一瞬间破开的那种感觉，嘎吱嘎吱的。半熟的虾吃起来会比较糯，有一点点溏心的感觉，嘴里会有很明显的甜味。其实半熟的虾我更推荐蘸玫瑰盐，能够进一步的激发出虾甜，那个油香是料汁掩盖不了的。接下来是芦笋，里面的汁水锁的真的很好，你每嚼下去一下都在爆汁儿。接着就是今天的重头戏，紫苏海胆，它奢侈的原因就在它用了2种海胆，紫苏果的海胆炸过之后，再在上面放了生的海胆来增加甜味，最后再在上面放上了黑松露来提鲜，就是嚼开之后整个在嘴里的鲜甜度非常的饱满。紫苏就像一层 A4 的纸一样，我觉得它这个就是天妇罗的精髓，油炸海鲜才会有的极致快乐，就它那个薄薄的面衣真的只是为了爆浆的口感做铺垫，顶级糖油混合物。然后这个是极品玉米夹心炸鱼，我自己取的名字啊，又是一个强调食材组合口感的菜，最顶上的玉米甜度很高，吃起来像水果玉米的那种甜味，加上鱼子酱和玉米酱的碰撞，有点咸甜永动机的感觉，但它整个一口的甜度其实很温柔，感觉大家更想强调的是玉米的本味和鱼生味道的搭配。接着是一个很有仪式感的菜，用高脚玻璃杯装了一杯北极贝，酸甜的汤汁和脆脆的北极贝，它真的可以很有效的解开你油炸的腻味。切完口又会是一个极品菜，它是一长条的蟹腿，裹上紫苏叶之后油炸。果然国内天妇罗的食材就更加过瘾，它吃起来有点像蒜瓣鱼肉，白白嫩嫩的，不需要任何齿力，肉就碎了。它中间是有一点点软糯的那种味道，银杏炸过之后，它那种若有若无的淡淡的茶香会被加重，会有一点点微苦，比较像煎茶的那种茶苦味。这口很神哎，它的里面像年糕一样，这个吃起来就是4重分明的口感，感觉这个口感只有范例贝天妇罗才能达到。超大颗粒的刺身级别的扇贝肉，在保留了天妇罗酥脆的口感上面，又因为高温油炸，让贝猪肉厚实又有点嚼头，紧实 Q 弹。最中心的部分还有点生鱼片软软糯糯的口感，但它厉害的还是最大程度的保留了扇贝那个原汁原味。像这种成块的荤粉丝其实非常适合天妇罗，这个就特别像龙口粉丝包裹了面糊炸过的口感，又脆又嫩，中间的丝它是一缕一缕的，有满满的鲜味感，而且荤粉丝的鲜味也充斥了你的口腔和鼻腔。这一块你们绝对想不到是什么，天妇罗板栗，这个吃起来其实沙沙的，就能够吃到板栗自带的那种香甜味，把下面那个酱一划开就能闻到酒粕的香味。它的上面其实是2片很好看的鲍鱼，鲍鱼其实本来没什么，但它下面的酱是那种非常浓郁的奶香，搭配了鱼子酱，有一种在吃咸奶油的感觉。生姜和牛又没有紫苏叶，它这个真的是外酥里嫩，里面的牛肉脂肪分布的很均匀，紫苏叶也很好的平衡了和牛的脂肪感。鳗鱼其实就比日本的好吃很多，因为咱们中国的鳗鱼肉特别的厚实，而且你从它的截面就可以看到波光粼粼的油花，把外面那层皮轻轻的咬碎之后，你整个嘴巴里都是鳗鱼的鲜美，中间再用一个炸柿子稍稍过渡一下。这个才是比目鱼的刺身，包裹着安康鱼的肝，就是又下去又有鱼片的清爽，又有鱼干的鲜美，吃起来特别丝滑，特别浓郁的巧克力口感。我们最后的主食天妇罗冬，当然也可以选冷面，它上面是一大块红薯虾饼，所以你嚼一口它再刨一口饭，就这个太满足感真的非常高。最后小碗味增结束我们今天的佳肴。最后的甜品是黑松露燕窝配水果酸奶，就感觉这2个搭配起来挺和谐的。总的来说，这家店的套餐量特别的大，面衣的厚度也恰到好处，主要食材还很好。阿杰推荐指数9分，嘎面。我是真的害怕，第一次探店这么紧张，电竞选手跨海来到日本，应该带他们吃什么？
毕竟皮特一个人就可以吃2个日本人。人流量最大的车站门口就是海报，选了很多店，最后发现还是这家店最适合待客，装逼和分量都得有，主要吃和牛也不怕拉肚子。又到了吃烤肉的日子啊！今天我们去的就是这家银座的高级卑微店。日本的很多高级店都这个德行，越高级的餐厅客人越卑微，就是一群人看着大酱烤肉，而且日本人还很怪，烤肉之前还会给你展示一下这头牛的名字啊、性格什么的。今天的第一个菜是吐司牛肉塔，烤过的吐司上面加了腰部的里脊肉和鱼子酱，看着很漂亮，进嘴的那一瞬间感觉继承了这个牛生前的记忆。他说别杀我，生里脊会有淡淡的奶香，然后配上微咸的鱼子酱，就像新疆的鲜奶茶，听着黑暗吃着上头。我坐的这个位子就在烤架的面前，就是讲台旁边的位子，也不敢说话。下块是葱丝牛舌，表面焦褐内心粉嫩，灯光下牛舌的油光和肉质交融，你的舌头和牛舌触碰的瞬间，它自身的奶香味就已经足够侵占你的口腔，然后再加上脆甜的葱丝，油水丰腴又不腻人。下一块里脊肉，表面网状盘烤的痕迹很重，它用的是整头牛运动量最小的那个肌肉，所以纤维极细也很嫩。就其实惠顿牛排用的也是这个部位。挤上柠檬也可以不挤，淡淡的果香和若有若无的酸味，刚好中和了油脂过多的腻感。你看中间那个嫩嫩的粉红色，肉汁就顺着它淌下来，送进嘴里巨好嚼，嚼下去那个多巴胺就在往外冒，完美的辐射比例。然后是滚油牛肝，真的很像鸭血，在热油里面，它像樱桃色的宝石，它是用油的余温慢慢让牛肝变熟，吃起来很像爆炒牛肝的偷懒版，高情商，吃起来像慕斯，低情商生的，它不像固体，口感有点像比较硬的豆腐脑，沙沙滑滑的，舌头一顶就碎，好像也是大补。这个蒜片接下来是蛋黄和牛，加了一点黑片，用了厚切的牛五花，它这个蛋黄的颜色都会赶上柿子，戳破它，裹上蛋液，配上松露，就是一块滑溜溜的巧克力和牛。它那个秘制酱汁又刚好中和了蛋液和黑松露的浓郁香气，所以吃起来刚刚好。然后这个什么菜啊，跳过。接着是一个迷你小砂锅，开盖之后那个浓郁的汤汁还在咕噜咕噜，里面的牛脸肉已经炖得来，没有牙齿也能嚼得动。我非常震惊，它那个汤汁其实还有点像新荣记的家烧黄鱼，它是非常浓郁的咸甜香味，吞下去之后也会有久久的回甘。我很想把米饭倒进去直接泡。接着是一片牛腿肉，配了一点山葵酱，他家每次用来点滴的东西都不一样，瘦肉的占比很高，吃起来和菲力很像，但是更有嚼头更扎实，我有点吃不来。然后上了一碗冷面，非常疑惑，我以为结束了，但又端上来一块牛肩肉，它像是带着一点微甜的照烧酱，配上一点黄芥末，越嚼越香。接着是最后一块牛肉，横膈膜，就是牛肉水龙头，超级多汁，每嚼一下嘴里都像被灌了一口牛肉汤。最后的这一盘也是他们家的顶级招牌，辣烤牛肠，这不是国内的吃法吗？但是没有去油的牛肠，视觉冲击力真的很强。我操，压了，这个是改了刀的牛黄喉，脆脆的口感，但是很难嚼，真的很难嚼。最后的主食是甜蒜配咖喱，甜品是高级版的杏仁豆腐，其实就是双皮奶。总的来说，他家每个菜都很惊艳，分量也很多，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玩意儿。箱根，它真的是我在日本唯一一个想要在这儿养老的地方。虽然我才28，但是我想象过，当我老了，我可以在森林里面泡着温泉，看着富士山，饿了就吃炉端烧，无聊了就去坐海盗船，还可以逛很多的美术馆。所以为什么没有人介绍箱根啊？怪不得很多老外就算第一次来日本也会来这儿。那箱根应该怎么玩？浅浅的做一下攻略。首先，它离东京很近，在新宿坐浪漫特快，80多分钟就可以到，而且非常方便，还很现代化，也不要去新宿排队了，用手机先在小田急官网买一张电子周游券就可以，也可以用支付宝，它涵盖了去箱根几乎所有的交通工具，甚至一部分美术馆还可以打折，所以我非常推荐这个。我们坐到箱根汤本站下车，就可以直接去箱根汤疗，这是我最喜欢的森林温泉，可以租一件喜欢的浴衣，里面不仅有大浴场，还有19间的露天私汤温泉，带朋友带恋人都合适，泡完了就可以在旁边吃饭。顺便一说，他们家是个维鲁里餐厅，这个餐厅跟它温泉一样出名，冬天来会更爽，吃饱喝足之后就可以坐巴士，一定要去一下陈川美术馆。我以前一直不懂什么叫风景如画，去它的2楼看过之后才知道，原来真的有人把它做出来了。它甚至是一个严谨的构图，就是相机很难还原那种感觉。点一碗抹茶跟点心，我可以在这儿摊一下午，完了还可以坐巴士去玻璃美术馆，那是一个很闪很漂亮的地方。逛完美术馆就可以去大永谷了，在早云山用周游券坐箱根空中缆车就可以到这儿了。它是一个活火山，来都来了肯定要买个火山蛋，不过它里面是白的，拍完照就可以坐缆车下去，因为海盗船就在下面等着你的。船上其实很好玩，风景特别好，因为它会带你去几个有名的景点，主要是波光粼粼的，拍照巨好看。而且坐海贼船也可以用周游券。最后回到箱根汤本站，除了泡温泉，还可以去尝试一下很多小店，就是随便走进家都是这个样子，点一份豆腐豆蘑菇汤，和喜欢的人慢悠悠的爬会儿山，泡会儿温泉。箱根就是这么一个让人感到舒适的地方。阿基推荐指数8.5分，卡玩意儿。就在昨晚，在全世界玩家的共同目睹下，中国 Apex 战队再一次向世界证明了自己。就有那么一瞬间，仿佛全国派友都把力量借给了 DF， 中国电子竞技也向前迈出了伟大的一步。这个周末的 Apex 亚洲尖峰嘉年华就是给我们最好的礼物，我也非常震惊 Apex 在东京的氛围可以这么好。但是先让我们回到3天前，今天是 DF 抵达东京的第一天，我作为 DF 的伙夫
非常的开心，带大家体验了东京的当地特色文化，一起品尝了神户和牛，参观了 Apex 博物馆，大家都买了很多小水怪，真的很可爱。对了，这个人就是重生的设计师，我也帮大家问候了他。你们如果有什么想跟他说的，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我会尽力转达。等一下，这不是中国 boy 吗？采访完我们就来到这一次的会场，这氛围也太好了。这次请了很多全世界有名的 coser， 为什么日本女粉这么多呀？不会是那个吧？接着短暂的进行了战术讨论之后，就正式开始了比赛。最恐怖的是，这一次连 TSM 也来了，全球20支精英战队争夺唯一的冠军。这次也是 UK 作为 Alliance 队员最后一次参加 Apex 比赛。其实站上这种世界级的舞台，已经足够证明自己。大家能为中国队喝彩就好。特别是一路看着跌幅走过来的派友们，从用爱发电到代表中国站上世界舞台，他们几乎体验到了星际时代人类可能遇到的大多数困难。在星罗棋布的小岛之间，一支划着小船乘风破浪的战队，已经给了我们足够的启示。此刻的意义已经超过了游戏本身，可能这就是电子竞技的魅力。他们是风，是阳光，是走在我们前面的人。Cultivate your hunger before you idealize. Cultivate your hunger, make them all realize. Climbing the mountain, never coming down. Breaking through the contents, never find out. Apex 的第20赛季，不敢相信重生真的做了这么大的改动。Apex 真的有在变好，新老玩家也可以团聚了。我们奥林匹斯见。我一直都以为动画里的女子高中日常都是骗人的，因为我一直都觉得真实生活不可能这么的青春。但是今天第一次走进了日本高中校园拍摄，非常的羡慕。这次是来参加一个朋友的毕业典礼，这是一所在市中心非常典型的日本高中，好像学费还挺贵的。毕业典礼的安排非常的多，大概就是校长先会一个一个点名起立，主要就是发表彰证书，接着就是一个我觉得非常感人的部分，学生们会全体起立，然后一起唱毕业歌。然后上面配的画面就是这3年以来他们校园生活的记录，校园旅行的记录。唱完之后就是最感人的部分，就是退场，家长老师一直鼓掌，学生们排成一列，从最前面走到后面，依次退场，20多分钟的掌声，也不知道为什么就特别感动，可能想起了我自己毕业的时候吧。最后大家都会回到自己的教室，班主任会一个一个的颁发毕业证书。我印象最深的一段就是有一个女生上去的时候，她领完毕业证书之后，她跟班主任说：“对不起老师，这3年给你添了很多的麻烦，没能成为一个好学生，甚至连普通人都算不上，非常对不起。”然后那个班主任听完瞬间就哭了。我当时心里只是想，希望他以后能成功，但我冷静下来又想了一下，就是为什么他非要成功啊？我觉得目标从来不是成功，不应该是真切的感受幸福吗？在日本已经去过很多的烧鸟店了，但是有没有一家店是我真心觉得它是最好吃的呢？我花了3年的时间，对比了很多店，确定了这个唯一的答案。又到了吃烧鸟的日子，它就是我在日本最爱的烧鸟店。他家的店非常的小，每天只接待一组7个人，所以才会这么难约。店里没有菜单，吃到最后的时候才会问你要不要加什么，所以进店之后不用紧张，坐下就直接等着开饭。但其实不给紧张，高级烧鸟店里面打头阵的一般是茶碗蒸蛋或者鸡汤，滑溜溜的蒸蛋像是嫩豆花一样，第一串烧鸟就上了鸡胗，他家独有的那个炭香会在一瞬间被你的鼻腔和味蕾捕捉到，然后就是很香的烤银杏，像是刚从炭火里刨出来的小土豆。接下来是鸡内腿肉啊，在日本内腿跟外腿其实是2个串，他家的烧鸟总共有7种调味，这一串就是有一层薄薄的甜膜。接下来是一小碟鸡胸肉，应该说它是刺身还是烤肉，中间的肉还保留着果冻的质感，然后是烤香菇，我就这么说吧，它这个香菇居然有肉感，然后会有一小碗汤是为了下一个部分，然后是骨肉相连，它就像是鸡肉和猪耳的结合，虽然这个形容有点 low。接着是鸡肝酱，这个鸡肝酱特别的难做，因为它是低温熟成，质地细腻的干泥，很快在你嘴巴里扩散开来。接着是糖心鹌鹑 ，damn， 高端的烧鸟店会烤的，外面是热的，里面是温的，这不是我吗？接下来是一道菜，蛋黄酱肉饼，像是在吃怀石，然后是京葱雪橇肉，一种大腿肉衍生出来的肉，是鸡大腿连接腰骨的部分，带着炭火的鸡皮，咬开之后里面仍然鲜嫩多汁。青菜不仅难吃，还很健康哦。烤鸡心一直是我的最爱，轻轻咬一口，你都能看到汁水顺着纤纤往下流。然后是一个炸春卷，里面是蔬菜泥和肉馅儿，像是用来过渡口感的主食。因为下一个串是他们家的招牌雪干，它里面的口感真的可以用丝绸来形容。这个是鸡心根，甜甜的口味加上一点紫姜末，那个香味中和的非常合适。金葱鸡腿就是我们的老朋友，也是能看出一家店基本功的串，突出的就是一个韧而不脆。然后是鸡肉丸子，这个串按理来说应该会很干，但我咬开之后惊奇的发现里面仍然很多爽。最后是提灯，我说它好吃吧，这不是下水吗？但是我就是喜欢蛋液搭配上甜酱一起在我嘴巴里面融化的感觉。喝口热汤就到了最后的主食环节，这一碗其实是一个双拼，亲子冬加肉末饭，看视频可能觉得并不多，但是你吃到这里真的会很饱。烧鸟好不好吃，我觉得真的不能只看食材的选择，大酱的手法可太重要了。阿基推荐指数10分，卡玩意儿，哎呀妈，真的好吃。
白子它是一种非常神奇的食材，在每年的1月，它的价格甚至会超过黄金，真的很夸张。因为在每年的冬季，也是鳕鱼那个的时候，它的钠里会异常的丰腴，口感会非常的神奇。于是我就好奇了，它真的值那么多钱吗？今天我们就在推上面找了一家店，是在东京富人区很有名的一家居酒屋。又到了吃白子的季节，大概3年前我们拍过一次。今天没有任何广告，感觉自己像是在银座的街头裸奔，非常的开心。菜单非常简单，这一小碗是居酒屋一开始都会送的小菜，可能也就半口不到吧。第一个前菜是黑松露鸡蛋泥，因为它用的蛋黄比较多，所以口感会特别的绵密，用的也是新鲜现切的黑松露。如果习惯了这个味道，甚至还觉得有点开胃。然后是一个前所未见的菜，柿子配芝士，它是那种又软又干的柿子，它好像只是晒了一半，淋上一些橄榄油，嚼起来的口感其实有点像国内的黄油柿饼。先是柿子的鲜甜，然后再是芝士的奶香，就是奶油柿子，然后是烟熏煎鱼刺身，它甚至还有个开盖仪式。煎鱼的肉非常的紧，而且它本身就自带一股烟味儿，就算你倒上了橄榄油，也只会让那个肉味更香，稍微蘸一点盐会更好吃。然后是天妇罗明太子，我第一次知道这玩意儿都可以天妇罗，吃起来很像淀粉肠，但是它是鱼卵，所以还是有一股很香的海鲜味。接着是油炸煎鱼，油炸的煎鱼就等于油炸的煎鱼，煎鱼这辈子就这样了，并没有因为油炸而变得更好吃，就它还是刺身的味道。他家的可乐饼真的很好吃，这是秘制的蘑菇酱，舀一大勺放上去，就直接一口一起吃。最外面那一层真的酥的不行，咬开之后里面就是浓香的土豆泥。接下来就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白子，这个菜我等了1年，它像一个小小的脑花儿，它里面的胆固醇非常的丝滑，就像是一个海里的鹅肝，里面像鸡肾，吃起来有股海香味。然后是烟熏汉堡肉，切开之后再铺上一层厚厚的芝士，是不是感觉又很花哨？但是当你切开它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内涵是不是太多了一点，里面的肉汁都可以滋对面人脸上了。这个舌头下面全是水。你光是叉子插进去都能看到肉汁往外流。我的建议是再裹一下热芝士和肉汁的混合物。哇，这一口又奶又咸的汉堡肉，深夜谁不迷惑？最后才是我们今天的主角，这个饭的名字叫做超浓厚白子滑蛋 TKG， 每一颗白子上面还贴了金箔，你单独吃的话就像一颗细腻的动物奶油，像烟花一样在你嘴里绽放。感觉这种盖饭只出现过在动漫里。裹上蛋液的米饭又裹上了一层白子浆，他自己可能都没想过自己这么好吃。阿基推荐指数9分。嘎样。今天我在探店的时候，总觉得面前这个大酱怎么越看越眼熟。哎，等一下，这人不是我吗？还有大伙挖机，我一直在想啊，就是捏寿司这个活儿真的很难吗？我怎么感觉我上我也行？于是乎，我也成了大酱。今天我们就来探秘一下寿司匠人到底好不好当。我在网上搜到了这家店，它在新宿一个非常高级的大厦里。又到吃寿司的日子。我预定的是10万日元的大酱体验套餐，这样大家点一个赞应该可以吧？这都行。进门之后，工作人员就会给你发一套大酱服，这个不是 cos 的道具啊，它就是货真价实的衣服。换上衣服之后，还真的有点那个感觉。用到的食材都准备好了，直接上手体验最快乐的部分。捏一个米饭团子，不能捏太紧，大小也有要求。接着就是把它捏成一个椭圆，然后再把肉放上去。大酱真的很温柔的在教你，然后就是把它们捏在一起，看着很简单，但是要迅速的把它捏得好看，真的需要练。每一种寿司用什么米，用什么调味，多少的芥末，肉的形状和大小都有一个自己的标准。如果你没做好，就当着客人的面把它吃了吧。体验结束之后，你可以继续捏，也可以回到客人位上，让大酱给你做。主要是太高端的食材，不想糟蹋了。接下来甚至还有一个完整的omakase的流程，前菜一共有4盘，海胆鱼子饭团、味增版的和牛寿司、河豚的鱼皮，最后是鲷鱼沙拉。他家还有一个非常好吃的东西，就是金木雕寿司，把鱼皮烤到微微卷曲变色，撒上一点薄盐就可以吃了。处理恰当的话，质地很细嫩，脂肪含量适中。接着是海胆手卷，外形还非常的坚挺，吃起来像是柔滑的奶油，然后带有一点点淡淡的海洋的味道。章鱼寿司就是口感又韧又有嚼劲，但每次我吃这个都感觉像是在嚼橡皮擦。接着是茶碗蒸蛋，说白了就是鸡蛋的轻柔版，小料都藏在里面的。接着是一小碗鱼子饭，鱼子的味道其实就是一种细腻的咸味儿，它是属于一种比较淡雅的海鲜，一般会配上比较软糯的米饭，小爆珠真的很带劲儿。最后大家听我们说喜欢吃三文鱼，就给我们单独做了一大盘，它这个摆在一起，甚至有点像外星果实，这个吃起来口感就是爽滑，因为它里面有大量的脂肪，所以它整个寿司都是很油润的。金枪鱼在捏之前都会先腌一下，这是我朋友捏的，其实和超市里面卖的没什么区别，还是挺好看的。结束之后已经是晚上了，他家还自带了一个小酒吧，就是你捏累了还可以过来喝酒，喝饿了还可以继续吃寿司。总的来说，这家很有趣的店，非常适合来旅游的人。大酱卡基塔桑也是真的很可爱。这次之后我就发现捏寿司的门槛其实很低，但是上限特别的高。好啦，阿基推荐指数9分，真好玩，嘎呀！居酒屋，你们知道它最好的地方是什么吗？就是便宜又好吃。但是很多朋友跟我说，来了日本根本不该插进去，我能理解，但它其实并没有那么可怕，就是吵了一点。
稍微那么挤了一点。但是你一旦习惯了这种日本的烟火气，好像也还挺好的。我也已经有1个半月没有回日本了，下飞机还是直接来吃居酒屋最合适。今天我们来的就是银座的那家很有名的居酒屋。又到了吃烧鸟的日子啊！居酒屋很容易搭讪，但和我们没什么关系。开始吧，小菜是龙甲配脊髓，如果你用2个鳞片加着酱，就是小时候吃的3+2。然后这个菜是炸尾锤龙的烤尾，你别以为尾锤龙身上都是木头，它的烤尾其实很多脂肪。旁边这个酱是大贼龙的胆汁，它是一种蛋黄酱加回复液的味道，吃在嘴里甚至还有一种清爽的回甜，就是油香还不腻人。接着这个是马肉刺身，日本人真的很喜欢吃马，特别是薄切的马肉，你可以蘸酱油，也可以配生姜末，但是吃起来还是很像水溶刺身。对了，作为美食博主，最近很多人说我发福了，所以只能靠这个来控制一下了。吃碳水之前来几颗，它主要帮我控制一下脂肪吸收，出门的时候可以随身带着，这样吃大餐的时候也会安心一点。好，来继续吃饭，这是烤串拼盘，第一串是黑角龙的后腿肉，上面加了一点洛阳草。相比于角龙，黑角龙的肉会更韧，因为力气更大嘛，因为它是食草动物，所以它的肉里面的汁水非常之多，洛阳草又增加了清爽的感觉，就适合第一串吃。这串是骚鸟的外腿肉，就是在我刚开荒的时候特别爱吃，因为它真的很好打，弹弹的腿肉配上甜甜的酱香，骚鸟真是个小可爱。这一串是长春藤叶犬碧贼龙颈子肉，碧贼龙其实很难烹饪，弄不好吃在嘴里就会麻麻的，可能因为它常年生活在瘴气之谷吧。接下来这一串很性感，它是驯龙的尾尖肉，里面的细骨已经烤得脆脆的，但还是别吞下去。这一串是真的油滋滋的，咬开外面那层焦焦的脆皮，里面热热的脂肪就会被释放。这一串是野猪王的五花肉，它是真的肥的低油，厚切五花的口感，甚至比鸟笼的更脆一些。然后是贝甲龙的肉丸子，它的肉就非常的扎实，咬开之后里面会有一股土豆的味道。接着是蒙牛龙的舌头，比烤肉店里面的更有嚼头，可能因为碳烤把水分都烤走了。再说了，蒙牛龙的肉质本来就很差，维福龙的肉多好。最后一串是天回龙的厚皮，今天唯一的古龙，吃起来其实还意外的油润，最下面那块糯叽叽的，就很像在吃软油。想不到吧？新大陆也有巧克力熔岩蛋糕，油油的巧克力酱真的很上头。最后大家还送了我们一串奇怪龙的皮下脂肪，肉感觉水晶晶的，好的别的都无所谓，主食是最重要的。散鸟的腿肉拌饭，这真的很经典，再配上一颗草食龙的卵，一点点照烧的甜味，配上滑滑的蛋液，散鸟的腿肉甚至还带着一点炭火的香味，可能这就是居酒屋的味道吧。最后来一碗咬鱼汤，又暖胃又满足。最后吃了这么多，好像也不是很便宜，好吧，做猎人嘛，开心就好啦。阿杰推荐指数8分。卡维尔川菜如果往高级的做，能好吃吗？以前我会觉得高端川菜都很一般，直到今天这家店。虽然这是我吃过最贵的一次川菜，但是3000多年的历史也值得我们花这个钱。不是这个有点夸张了吧？又到了吃川菜的日子啊！最近我也接到了3.9胃泰牌养胃书吃辣挑战。成都人抽到了四川，所以今天会是一期本地人的推荐。你好啊，有大桌，算了，我们估计做不了大桌。氛围非常的黑珍珠，已经感觉快要吃不起了。不会是好店，就是餐前水果都这么好吃。他家的黄桃鹅肝是可以单点的，先来一个尝尝，真的很穷。咬下去的第一感觉像是裹了芒果酱的冰淇淋，这个皮儿就像一层薄薄的果壳，里面是慕斯的口感，就是它是一个荤甜品，它就是一坨脂肪干，果味刚好中和了油腻的感觉。但是你完全可以把它当成一个甜品来吃。接着是一个鲍鱼版的辣子鸡，干海椒的那股冲味真的很明显，润物细无声的同时给你一个当头暴击，然后里面混合了一点云南的牛杆菌。你把牛杆菌和鲍鱼一起吃，很好吃吗？但它最牛的一点是，鲍鱼竟然都炒入味了，就很像小时候5毛钱一包的手扒鸭。或者这个就是干海椒的美妙之处。然后是云南菌烧牛筋，开盖那个热气儿，就像一个巨大的云南菌人，把你推到了云南的深山。什么呀？怎么还中华小当家了？牛筋甚至有点隐隐约约透明的感觉。我还是想说，软糯的同时保持着 Q 弹，这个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它就是一个特别野味的一个牛菌滚动的感觉，嚼起来像是胶原蛋白粉肉冻，味道有点像佛跳墙，但是牛杆菌的味道非常的浓郁，就是牛腩里面渗出的那个水都是牛杆菌的味道，像是煮了一锅汤，然后不停的给你收汁。我愿意给这个菜单独给它一个满分。然后是水煮牛肉，牛肉用的还是比较好，有嚼劲儿，但是当你觉得有嚼劲儿的时候，那个油辣子的味道就冒上来了。你能尝到非常重的油辣子的味道，青花椒跟那个干海椒的味道，它会麻痹你的整个舌头，但它是一种越吃越辣，越辣越麻越想吃，就是嘴巴和胃都受到了攻击，而且它非常的油，甚至感觉胃已经有点不舒服了。一般这种情况，我就会喝一杯3.9胃泰牌养胃书，它真的很不错，喝下去很温和，因为经常会探店，生冷油辣的食物会吃的比较多，就很需要它，大家胃不舒服都可以吃。接下来正好来一个芙蓉蒸蟹缓一缓，说直白一点就是螃蟹蒸蛋，螃蟹的鲜味刚好融入到了蛋里，所以这个菜啊最好吃的部分其实是鸡蛋，我都不敢想象这一口有多迷糊。虽然很不想承认，并且它还很贵，但是这个鸡蛋真的太好吃了，因为螃蟹并没有包容鸡蛋。接下来是主食，鹅肝和牛炒饭，好高级的2个食材，居然拿来做炒饭，它的洋葱异常的甜，就是甜到压过的鹅肝跟和牛，它很好吃，但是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好吃的扬州炒饭了。然后接下来是今天最好的一个菜，尽管前面的菜有些缺点，但就靠这一个菜就可以全部拉回来，没有夸张啊，它就是酸汤甲鱼。我最期待的其实是酸汤的部分，它超出了我的想象。酸汤汤带的那个太好吃了，酸辣的同时还有一点胶质的感觉，就是甲鱼的那个皮已经融进去了，你喝一口汤，再咬一口甲鱼皮，你会感觉嘴巴上面糊了一层甲鱼唇膏，
高，甲鱼皮软糯粘稠的程度有一点像桃胶，甲鱼的肉吃起来又很像兔子肉，肉质很紧，但是嚼起来又很嫩，像是蒜瓣肉，恰到好处的辣味，酸汤金灿灿的，看不到一点辣椒，但那个辣味真的会渗透到你的嘴巴里每一个角落。你再拿这个汤泡饭，就是说黄金汤饭真的很绝，我真的可以为了这一口甲鱼汤饭跑一趟重庆。它里面还有年糕，你们来了点这个菜就行了。好辣，好好吃。其实他们家属于中端川菜，并没有网上吹的那么高级，它会让你知道川菜真的不只是辣菜，想吃好一点的川菜就可以来这家。阿奇推荐指数9.5分，暖心又暖胃的39胃开牌养胃书，大家平时也多备1.8卡味儿。个亚洲排名第3的餐厅，我以为在中国或者日本，但它居然在泰国，我就非常震惊。我们现在在一个小巷子里面，真的很恐怖。泰国这什么泰国？泰国不是都是街头小吃吗？它是一家皇家宫廷菜。突然好奇泰国的王子跟公主每天都吃什么？龙虾派猪耳，飞过去看一下吧，机票都没有这顿饭贵。感觉曼谷是一个成分复杂的城市，真的很容易走丢。但是这个餐厅跟它周围的环境格格不入。Nusala，萨瓦迪卡，萨瓦迪卡溜的斯，里面非常的小，看到后厨让我想起了那个电影，就是天才捕手女主角演的那个。泰国可乐，尝一下吧。第一个小菜是用虾仁堆成的圣诞树，它虽然看着小，但是威力大。他们本土的冬阴功调味是真的很猛，我从来没见过前菜上这么辣的。然后这个是一个加粗版的椰子卷，像一个小梳妆，里面是辣咖喱和虾米，调味里面充满了果香，它像是那种带着花香的咖喱饭。接着是扇贝雕塔，一小块烤过的贝柱，堆了一点鲷鱼的肉粒，肉都是脆脆的感觉，调味是很清爽的玫瑰香。然后是牛肉塔，非常奢侈的用了一小盒鱼子酱。泰国人做菜就是香料真的特别浓，在嘴里鱼子酱会像海葡萄一样爆开，但是生肉末又会温柔的接住它，那个香料的味道混合着鱼子酱的咸味，这个做的真的比日本的好吃。然后还有一个小贝壳跟火龙果，就是目前为止我们吃的前菜全是生冷的，所以像我这种探店博主就经常会有闹肚子的时候，所以每次外出我都会带上藿香正气口服液，吃了辛辣生冷的东西之后就及时来上2支，出国呢就更要带上了，而且它不含酒精，口感微甜，更能让人接受。大家如果出门旅行水土不服也可以备上一点。好，来继续吃菜，这圈方方正正的，它是烤龙虾尾的底部，就龙虾身上最弹的那个部分，上面那些碎末是猪耳，龙虾配猪耳，就是2个食材都很脆。龙虾尾真好吃哦。然后是今天的第一个热菜哦，顺便一说，他给每个菜都配了一首诗，但我看不懂。它是红薯猪肩肉加椰奶，就这3个食材我都很爱，但从来没想过把它们加一起。它是奶味打底，然后加上猪肩肉的脂肪香，再带上一些蔬菜的甜味，很肥很肥，很好吃。它就是把3种不同领域的甜味加在一起，就是糖油混合物怎么不香呢？今天全部是味觉新体验。然后每个菜还会给你看用到的香料，就很复杂。这个应该是泰国的糖油果子，蘸了咖喱之后有点像那个金银小馒头，咖喱酱里面有很明显的虾和番茄的鲜味，但是还是有点像羊肉泡馍。然后接下来这个菜，曾经一个泰国公主她最喜欢的一个菜就是黑松露虾头意面，但它用的不是面，它是粉儿。然后它这个黑松露是巧克力味的，我第一次闻到黑松露不是汽油味道的，粉条里面再带着一股淡淡的虾头味，就是一碗虾头巧克力浓汤，还挺好吃。接下来是一道非常辣的菜，这个鸭肉吃起来其实很肥，很像冒烤鸭里面的肉。这个咖喱里面用了不下5种辣椒，可能形容起来比较接近海鲜味的泰国咖喱。这个咖喱用来拌饭肯定巨好吃，特别像那个法式油封鸭腿上面片下来的肉，又像烤鸭又像辣鸭。然后是一小碗牛肉，它反而单独给你配了一碗米饭，就是我已经不知道应该怎么形容它这个香料，就是香茅味很浓的牛肉盖饭，然后是一碗炒素菜。菜单上说的这个叫炒的斯巴尼亚花，我也不知道什么花，但是吃起来很像炝炒莲白，精致但是没有锅气版。接下来这个菜吃起来就很像泰国街头的沙拉，清新的口感，酸酸甜甜，带着柚子独特的清香。然后是一碗凉拌鲈鱼肉，它是那种柠檬香油风味酱汁，口感很像家里做的清蒸鲈鱼，但是酸辣版。这是一碗百香果榴莲布丁，成分依然复杂，像是杨枝甘露里面加了很多榴莲，并不好吃。最后的这个甜品真的很厉害，它是把红毛丹掏空，然后往里面灌茶冻，就是真材实料的荔枝果冻，然后里面茶冻还是奶味儿的，它应该是炼乳加什么。这个是我今年吃过最好的甜品，就是别的甜品突然显得没那么好吃。总结一下，就是这个店的体验感真的很强，因为里面大部分的菜都是没怎么吃过的味道，就是你以为你很了解泰国菜，但是发现根本不一样。它不只是高级，它是真的在研究味道。4舍5入，我也算是做了3个小时的王子。阿基推荐指数9.5分，真有趣，嘎样。总有多少人知道世界排名第1的餐厅吃的是什么？答案是素菜。不是啊，难道有钱人的尽头就是吃素吗？反正我不是很能理解。但是我也是今天才知道，日本资生堂这么大的品牌，还出了一个自己的餐厅，还拿了米其林1星，主打的就是一个意大利的素食套餐。妈耶，这一顿下去不止活到150。走进这栋楼，充满了金钱的味道，可能这个就是大牌吧。它的前菜端上来的时候，就想到人间的青草地真的很需要浇水，造型很有美感。甜菜馅饼吃进嘴里，还能尝到泥土的味道，真的是非常非常自然的大地的味道。它是这样设计的，还是这坨绿色的青苹果圆底，它是调了味的菜泥？好像芝士土豆泥它里面，但是这种蔬菜做的素食餐厅应该不会有芝士这种东西。这个是迷你版的牛蒡蘑菇
比。今天跟我们上每一道菜的服务员都不一样。对了，经常有人问我在外面是怎么找这些店的，好玩的好吃的，或者像那种隐藏玩法，都可以在官媒日本找到。今天我背了环保袋，也是在官媒上面兑换的。好了，继续刚才的菜。意大利人每天的生活真的很丰富。接下来这个菜要手动交织合成一下，单吃很像菌菇土豆奶油浓汤，咸甜咸甜，面包的气孔会把精华都吸进去，甚至有一点像最近很火的那个交织土豆泥。本来我对素食没什么期待，结果还有点好吃，它甚至还带了一点自然的香味。它把土豆泥做成了鸡蛋羹的那个味道。接下来是个非常硬的菜，意大利春卷，它还做了一些插花米其林，它像那个进击的巨人大结局的三粒，它里面的那个馅儿很像没有煮熟的3鲜饺子馅儿，蘑菇木耳马蹄的味道。虽然它里面没有加肉，但是确实有一种肉泥的味道。让我们来看一看意大利人的热菜是什么样子吧。接下来是一碗意大利馄饨，好像不是这么叫的，还是蘑菇汤底的黄色馄饨，像一个金元宝。第一个没尝到味儿，再来一个。它里面是莲藕馅儿，它嚼起来其实吃感也很像肉馅儿，就是东北炸藕盒的素菜版。我们叫它藕盒好了。又来了一个茄盒，但是在意大利叫茄塔，做成小粗红酒酱。它从刚刚的白素贞变成了血腥玛丽。我这个吃法可能不太准确，吃起来真的非常像苹果派，但它是油炸茄子的味道。其实吃到后面有点像川菜里面的糖醋茄龙。这个菜很天妇罗，它刚才揭开盖子的那一瞬间，小脑直接萎缩。这个仿佛是皇帝的早餐，只有聪明的人才能看得见菜式吗？它是一个奶酪拼盘，特别是这个蓝纹奶酪，这世界的李伯清，非常的有味道。然后最后一盘主菜非常的有概念，整个这一盘全部是用米做的，它是饭加奶油的那个味道。它就是一个爱丽丝梦游仙境里的白皇后，就特别是这个大米布丁，就是感觉看上去非常的纯净，但实际上是白雪公主。大米果冻、大米冰淇淋、大米慕斯、大米奶油啊！最后的甜品真的非常的震撼，花塔它真的是无从下口。就你跟我说，如果有钱人每天吃这个，我是可以理解的，我是可以接受的。这个还真的挺高级的，它有一种自带名媛光环的感觉。它像什么？就是你参加花展，然后你不小心栽进去了。但是有一说一，这家店真的很适合拍照，不愧是资生堂啊，连橱窗里的甜品都很精致。它的1楼就是外带的各种糕点饼干，3楼的甜品有很多日本的贵妇喜欢打卡，真的是一个美食宝藏大楼。下一次再来分别体验吧。阿基推荐指数7.5分，卡维尔。神户和牛被称为日本3大和牛之首，它是日本神户地区非常特殊的一种牛，主要来源于特定的黑色淡马牛品种。今天我们吃到的这个牛已经是在日本第一梯队的牛了，它家如果不好吃，那可能真的就没有好吃的和牛了。但是由于它有非常严格的饲养标准和品种的要求，所以它的产量极其之低。早在2009年就被美国媒体评为世界上最高级的9种食材之一。剩下8种我们之后再吃吧。今天的废话也很多呢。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就是一家非常高级的神户和牛怀石料理店，这里它只有包间，就是主打一个神秘。小菜是小杯沙拉，中间有几根小肋条，但它这个是烟熏，只能感觉到口感很柔软，再加上蛋黄酱，它这个酱像咸咸的蛋黄，加了很多奶油调制而成。可以看下一盘菜是我们的前菜拼盘，不愧是怀石，真的很丰富的一碗菜，一口吃4个菜。和牛寿司的纹理真的很好看，嚼开之后就是一块奶香的寿司。这个是杏鲍菇牛肉饼，它是一坨炸牛肉和豌豆丁和一个杏鲍菇一起炸的，它是一种非常高级的炸串的味道。鹌鹑蛋加牛筋，它下面那个是用牛筋磨碎之后做成的东西，好丰富的前菜。然后是清口用的番茄，很像广东葱油鸡的那个料。吃完前菜之后是今天的意面，它看上去真的很像西餐版的豌杂，它就是用最高级的食材来做最家常的料理。它在奶油里面加入了白松露，然后再裹上和牛的肉末，会有很浓郁的奶油香和白巧克力坚果的味道。细细的意面也很挂汁，不会很腻。还有只能再上一份这个就好，这个特别的好吃。接着喝一口下午汤，就进入今天的正题了。现在在我们面前的就是这个国家最高级的和牛了，还端来了一份米饭，这个真的太日本了。然后这个像布丁一样的东西，它是一盘固体的酱油，这个肉在切开的一瞬间，就虽然我已经越牛无数，但它还是很惊艳。最外面的一圈都是脂肪，有纤维感的瘦肉，只有中间的一圈。大家来吃牛排的时候，第一口我的建议是吃沙拉，完了之后你再去吃里脊。它脂肪的那个部分吃起来很像是红烧肉的皮和瘦肉中间的那个部分，太油腻的部分已经被烤走，剩下的脂肪就是能增加香味的部分。再来一坨，我们这次可以加一点它那个固体的酱油在上面，让表皮的温度去融化它，这样吃起来的口感真的很好，吃出了一种烧烤的感觉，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来一点米饭真的会很香，酱油、牛油、脂肪块，神户和牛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吃到之后嘴巴里的牛油它会久久不会散去。他家的蔬菜都有一股很浓的牛油味，像是四川干锅里面的蔬菜。然后就开始我们的里脊吧，里脊肉吃起来的感觉就是柔嫩，本来不该有那么多脂肪，但因为它是神户牛，所以它的每个纤维里面会混着非常均匀的脂肪，就是嚼起来会很油润，牙齿把它咬开就会有一丝一缕绵密的感觉，是有齿感的棉花糖。牛排配饭永不靠岸，我推荐在你把牛肉吞下去之前就包一口饭在嘴，它会裹上饭粒更好吃。最后再来一个焦糖布丁，吃起来会有一点点没融化的白糖的颗粒感，最下面是红豆类自身的甜味和鸡蛋布丁的甜味真的很配，好吃。最后的水果是脆柿跟提子。今天最大的感觉就是他们把所有的重心都放在了主菜上面，最主要的就是能让客人体验到最顶级的神户和牛这种精心烹饪过的味道，就是能很快让你感受到好的食材加上匠人的手艺是多么的美好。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维亚。个亚洲排名第3的餐厅，我以为在中国或者日本，但它居然在泰国，我就非常震惊。我们现在在一个小巷子里面，真的很恐怖。泰国这什么泰国？泰国不是都是街头小吃吗？它是一家皇家宫廷菜。突然好奇泰国的王子跟公主每天都吃什么？龙虾泰卷飞过去看一下吧，机票都没有这顿饭贵。感觉曼谷是一个成分复杂的城市，真的很容易走丢。但是这个餐厅跟它周围的环境格格不入。Nusala，萨瓦迪卡，Leo this。里面非常的小，看到后厨让我想起了那个电影，就是天才捕手女主角演的那个。泰国
可乐，尝一下吧。第一个小菜是用虾仁堆成的圣诞树，它虽然看着小，但是威力大。他们本土的冬阴功调味是真的很猛，我从来没见过前菜上这么辣的。然后这个是一个加醋版的椰子卷，像一个小梳妆，里面是辣咖喱和虾米，调味里面充满了果香，它像是那种带着花香的咖喱饭。接着是扇贝雕塔，一小块烤过的贝柱，堆了一点鲷鱼的肉粒，肉都是脆脆的感觉，调味是很清爽的玫瑰香。然后是牛肉塔，非常奢侈的用了一小盒鱼子酱。泰国人做菜就是香料真的特别浓，在嘴里鱼子酱会像海葡萄一样爆开，但是生肉末又会温柔的接住它，那个香料的味道混合着鱼子酱的咸味，这个做的真的比日本的好吃。然后还有一个小贝壳跟火龙果，就是目前为止我们吃的前菜全是生冷的，所以像我这种探店博主就经常会有闹肚子的时候，所以每次外出我都会带上藿香正气口服液，吃了辛辣生冷的东西之后就及时来上2支，出国呢就更要带上了，而且它不含酒精，口感微甜，更能让人接受。大家如果出门旅行水土不服，也可以备上一点。好，来继续吃菜，这圈方方正正的，它是烤龙虾尾的底部，就龙虾身上最弹的那个部分，上面那些碎末是猪耳，龙虾配猪耳，就是2个食材都很脆。龙虾尾真好吃哦。然后是今天的第一个热菜哦，顺便一说，他给每个菜都配了一首诗，但我看不懂。它是红薯猪肩肉加椰奶，就是这3个食材我都很爱，但从来没想过把它们加一起。它是奶味打底，然后加上猪肩肉的脂肪香，再带上一些蔬菜的甜味，很肥，很好吃。它就是把3种不同领域的甜味加在一起，就是糖油混合物怎么不香呢？今天全部是味觉新体验。然后每个菜还会给你看用到的香料，就很复杂。这个应该是泰国的糖油果子，蘸了咖喱之后有点像那个金银小馒头，咖喱酱里面有很明显的虾和番茄的鲜味，但是还是有点像羊肉泡馍。然后接下来这个菜，曾经一个泰国公主她最喜欢的一个菜就是黑松露虾头意面，但它用的不是面，它是粉儿。然后它这个黑松露是巧克力味的，我第一次闻到黑松露不是汽油味道的，粉条里面再带着一股淡淡的虾头味，就是一碗虾头巧克力浓汤，还挺好吃。接下来是一道非常辣的菜，这个鸭肉吃起来其实很肥，很像冒烤鸭里面的肉。这个咖喱里面用了不下5种辣椒，可能形容起来比较接近海鲜味的泰国咖喱。这个咖喱用来拌饭肯定巨好吃，特别像那个法式油封鸭腿上面片下来的肉，又像烤鸭又像辣鸭。然后是一小碗牛肉，它反而单独给你配了一碗米饭，就是我已经不知道应该怎么形容它这个香料，就是香茅味很浓的牛肉盖饭。然后是一碗炒素菜，菜单上说的这个叫炒的斯巴尼亚花，我也不知道什么花，但是吃起来很像炝炒莲白，精致但是没有锅气版。接下来这个菜吃起来就很像泰国街头的沙拉，清新的口感，酸酸甜甜，带着柚子独特的清香。然后是一碗凉拌鲈鱼肉，它是那种柠檬香油风味酱汁，口感很像家里做的清蒸鲈鱼，但是酸辣版。这是一碗百香果榴莲布丁，成分依然复杂，像是杨枝甘露里面加了很多榴莲，并不好吃。最后的这个甜品真的很厉害，它是把红毛丹掏空，然后往里面灌茶冻，就是真材实料的荔枝果冻，然后里面茶冻还是奶味儿，它应该是炼乳加什么。这个是我今年吃过最好的甜品，就是别的甜品突然显得没那么好吃。总结一下，就是这个店的体验感真的很强，因为里面大部分的菜都是没怎么吃过的味道，就是你以为你很了解泰国菜，但是发现根本不一样，就它不只是高级，它是真的在研究味道。4舍5入，我也算是做了3个小时的王子。炸鸡推荐指数9.5分，真有趣，嘎样。万万没有想到，今年吃过最好吃的炸鸡是肯德基的新品，是怎么这么会做炸鸡的呀？哇！哎，等一下，这个肉里面流出来的什么呀？是圣诞节的喜悦吗？是我把头发剪短了一点，然后头你说好短，马上改变。其实圣诞节在国内非常简单，最重要的就是可以和朋友一起吃炸鸡，正好来一份肯德基的新桶体验一下，每年1度的圣诞限定，一次可以吃到爽。我点的这个是吃过瘾炸鸡桶，有5块脆皮炸鸡，里面也有这次的新品脆皮鸡，现在只要39.9块。这次的肯德基意式圣诞大餐，还有这些炸鸡汉堡5件桶、全鸡桶等等，选择很丰富，想吃哪个点哪个，而且每一桶都是39.9块，真的很划算。这个就是肯德基今年上新的圣诞限定炸鸡，热辣辣肉酥爆汁脆皮鸡，它的外皮上面裹了一层很脆的鸡肉酥，就口感是那种咸香酥脆，鸡肉突出一个鲜嫩多汁。它是怎么做了那么多油水？真的在爆汁哎！再加上这一次的辣酱，就整个炸鸡的辣味都浓郁了很多。哇，就是那种有点就是辣中带甜，甜中带辣的那种感觉。它不是那种寡辣，是很开胃的香辣。是一种多重辣感的搭配，特别是3角鸡大腿这个部位。阿鸡推荐指数8.5分，嘎么样？怎么会有人说我是假吃呢？我真的想不明白。黑毛和牛现在日本已经有160多万头了，它也已经不再是那么贵的东西了。于是我就在居酒屋里发现了一些奇怪的东西。我的妈呀，这个它是一个正在打点滴的牛肉塔子啊！我反复看见了我的太太在向我招手。今天这家店我们是在代代木发现的，这是一个特别有生活感的地方。它的街边有很多的居酒屋，每一家都还很便宜，它会有一种千与千寻世界的感觉。就差一个汤婆婆把我接走了。很多日本上班族也会来这家店吃，那肯定没选错。第一个小前菜是姜末牛肉，味儿很明显，还有点辣。牛肉比较像卤水牛肉，薄薄的一片配上姜
姜末和葱，下酒菜，然后这个是牛肩肉，它虽然看上去没有高级烤肉店那么好看，但是它的脂肪分布还是比较均匀，所以还是有比较接近大理石的花纹，吃起来是一种非常家常的好吃，不会很惊艳，但是还想再来3片，就是很香，很想泡饭。黑毛和牛的油水都会比较多，看着这个肉从鲜红变成焦褐，然后汁水随着温度慢慢从肉的缝隙里流出，可能这个就是烟火气的温度，治愈，一口下去好像是在吃肉海绵，包不住的肉汁和油脂就会流下去。这家的肉它真的特别嫩，这个菜的造型真的很独特，有点像寿司，有一点像牛肉塔子，一颗硕大的生蛋黄，它的用料是肉眼可见的扎实，就是扎实，吃一个 UK 都要打上点滴了。那个点滴就是他家的秘制酱汁，这个真的比你们想象中的还要大。第一口进去主要还是感受到蛋液的滑嫩，就像是炸丸子的肉馅生吃的感觉，然后再是下面那个糯米般饭粒的口感，就是一个饭团吃出了10锅拌饭的感觉。它中间的部分还有一些韩国泡菜，这个菜真的挺好吃，但你最好只吃一个。完了之后是牛心，就是内脏的香气会在嘴巴里扩散的特别快，它不是入口即化，但是它有弹性的嚼感，我还是想泡饭。果然烤牛心就是要烤到它里面有点点生软的那个时候最好吃。对了，我现在不管去哪儿吃饭，我一定都会带着1杯式小蓝条益生菌，像我平时在外面吃东西比较杂，一吃就容易收不住。它的活性很高，一条就超过320亿的高活菌，是5种菌株主打一个全方位的补充，还是市面益生菌活菌率少有达到1级标准的，吃着也更放心，随身带出门也很方便。现在刚好双11有活动，有需要的可以上天猫搜索哦。好了，继续吃菜，这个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也是他家每天限量的夹葱牛舌，这个造型很像四川的开口饺子，这个牛舌里面加的葱已经快要溢出来了，牛舌也是很厚实，每一面烤4分钟，它里面加的葱还是带着芝麻油的，就是一烤那个芝麻跟葱香就冒出来了，你咬下去的那一瞬间，这里面积累已久的葱香就会喷射出来，这个太好吃了，我的妈呀！有一刻让我想起了葱花饼，完了你把葱味吞下去之后，再就是牛舌的那股肉香。我反复看见了我的太太在向我招手，等我有钱了，我一定要把不吃葱的人都抓起来，给我全世界种葱。完了，这个是牛的胸口肉，它的脂肪高达99.999%，就是一个烤过的肉味冰淇淋，入口即化，但是全是油。但你要是夹着生菜吃，好像也挺好吃的。薄切的牛肉烤起来像是油润版的牛肉脯，会越嚼越香。横膈膜肉就是完全均衡的选手，它没有缺点。我就是肥肉大王，柔软的像小熊软糖，但是它也有一定的纤维感，就什么都让你蘸完了呗。肥肉还是不要吃太多了，大家。然后最后是一个隐藏菜单，一片比我脸还大的上脑肉，这个肉一般是用来做寿喜烧的，像这样简单烤一下，然后撒上调了味的葱，包起来放在饭上，再放一颗蛋黄，淋上秘制酱汁，一碗简单的烤肉饭就出来了。戳破蛋黄是不是有一种山间小溪的美感？其实没那么夸张了，但是上脑肉加着葱真的很好吃。完了再蛋液拌饭，就是黄金蛋液拌葱花和牛饭。发现这种居酒屋它不像那种高级餐厅，很有烟火气的同时还很有创意，非常好的用餐体验。阿吉推荐指数8.5分，嘎味儿。寿喜烧最早它起源于17世纪的日本江户时代，所以我们经常能够找到百年老店。在以前它是只有天皇才能吃的肉，但今天这家店它的吃法真的太独特了，怪不得它作为新派寿喜烧还可以连续8年拿米其林1星。又到吃寿喜烧的日子，今天我们来的地方是白金高轮，这个地方它非常的贵，所以很多好的餐厅都会选在这儿开。别的不说，它这个地方的住宅是真的很高级，没有意见，我是住得起的。进门あ、すみません。少し早く着いたけど大丈夫です。第一个小菜很像参加别人婚礼的时候最先上的那个菜，今天的活到150。日本是真的非常的抠门，它松茸都是按一颗一颗来算的。然后一小块柠檬烤备注，很像那种肉味的果脯。完了是今天第一个前菜，它是一盘炭烤的牛舌叉烧。牛舌很难用来做叉烧，因为做起来很麻烦，但是它这个还这么厚，你能够清晰的看到那个肉是一缕一丝的感觉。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厚的牛舌叉烧，就是先卤了之后，然后再给你烤，它嚼起来非常非常的软烂，就是你甚至不用牙齿都可以把它压开。其实这样葱加的多反而会更好吃一点，葱丝还有一点微妙的甜味，有一点像港式的叉烧，但是没有那么甜。然后第二盘前菜是烤牛舌，其实这家店真的很好，就它虽然是来吃寿喜烧的，但是会给你上很多烤肉菜。好的牛舌下面还有大酱的血，它其实看上去很像牛舌版的惠灵顿，像果冻一样的质感，嚼起来会挤出里面的脂肪和肉汁，跟牛舌纹可能就是这个样子吧，一吃一个不吱声。完了才是今天的寿喜烧。我吃了这么多次寿喜烧，我第一次看到寿喜烧有用这种锅的，他家真的很别出心裁。他家是1克2片肉，但是他还拿了一盘松茸过来，煎肉的时候会一起煎，然后裹着它吃。对，就这一片肉加这1根松茸就8000日元，然后他家的肉还特别的厚，所以吃到嘴里的时候会有更明显的紧实的感觉。还有就是它这个打成泡沫的黄金蛋液，奶泡裹着牛肉，会让那个甜味更加的明显。然后最神奇的是，当你的牙咬到最中间的时候，它这个松茸的香味会喷发出来，就整个过程是先是奶泡的香味，然后是和牛的柔嫩，再是松茸的野味，每一口都是精心设计的恰到好处。为什么别家就没想到这个做法？然后寿喜烧还有个特别好吃的就是在于米饭，不光是餐厅，我觉得米饭都特别的重要，它能够大大影响满足感。其实我平时在家也能够蒸出这么优质的米饭，主要归功于这个质感满满的松下饭之舞，它采用的是日本高端电饭煲才有的可变压力技术。换句话说，就是它的压力是持续变化的，通过不断的加压泄压来带动米水翻滚，像真的跳舞一样。
样，这样煮出来的米饭口感会非常均匀，一颗一颗都是饱满软糯的，而且采用5吨 IH 加热，温度控制特别精细，自然更加香甜且不会夹生。好啦，继续干饭。当你吃第2片肉的时候，还会给你换一碗新的奶泡，然后会在锅里放一些蔬菜，这个时候它会放更清淡的料汁，缓解一下刚才的油腻，然后就是第2片肉。第2片肉其实更像关西的做法，它更加的清淡，甜味也更加的若有若无，清晰的看到和牛上面的奶泡，很想一口吞。但这一片肉真的太大了。吃寿喜烧，可乐或者啤酒是必备的。然后不得不说，寿喜烧里面我最喜欢2个素菜，一是豆腐，二就是魔芋丝。豆腐夹开里面也是滑滑的，魔芋丝是真的很带汁儿，它已经吸收满了各种牛油和蔬菜的精华。最后再来一份冰沙，解完腻其实真的很满足。之前看有人说2片肉觉得很少，但其实当你来吃过之后，2片肉是真的很顶。总的来说，这家店它保留传统的同时，也有很多新鲜的做法，主要是调味和肉质都做得很好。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玩意儿。这东西它真的很难烤，但如果它烤好了，那肯定会是神仙的味道。重庆的烧烤真的很牛。今天来重庆玩，我问了我重庆的亲戚，吃了火锅还可以吃什么？然后我姐跟我姐的前男友都说这家店好吃，他俩真的很难意见一致，去试试看吧。非常的迷茫，但就是很想吃烧烤。这来重庆第一顿还是先吃烧烤吧。这一次故意叫了一个专车，上一次那个师傅太恐怖了，那个师傅给我介绍了很多好吃的店，但是今天就想吃烧烤，就是没那么多花里胡哨，直接点招牌菜。我觉得他家的烧烤和兰州烤肉很像，都不会提前码料，用新鲜的肉边烤边上料。先来20串猪板筋，科普一下，猪板筋是猪的背脊上面的筋，是猪的身上最好吃最贵的一个部位。烤的时候我悄悄说了一句多加点辣，这个也成为了我今天最后悔的一句话。不是重庆人是不是感觉多加一点辣这句话有一点挑衅的意味？师傅是先烤，然后上了料再烤，然后再上料，这个辣椒量是怎么回事？我说老板你可以加一点辣，我没让他加这么多辣。最后的成品就是这个样子，它嚼起来的第一瞬间其实有点像猪耳，接近牛筋，但是比牛筋更脆，也更容易嚼烂，又脆又韧。我现在这个嘴巴的色号就是重庆色。然后是烤鳝鱼，烧烤鳝鱼真的是鲜品，最期待的就是他们家的鳝鱼跟腰花，而且这么大一串，吃起来没有土腥味，肉很紧实，比鳗鱼还要嫩一点。不愧是重庆的烧烤，味儿给的真的很足。然后来到了我们的腰花，我真的是第一次看到烧烤有这么厚的腰花烤。他们家虽然腰花8块钱一串，但它真的很大一片。一般都是那种很薄的，对吧？其实那样吃起来很不得劲儿，这种厚切着吃起来才会有腰花的实感。拿菜的时候就看得出来，又厚又肥的一片，改刀很细，很入味，吃到嘴里真的是很嫩的口感，上面撒满了洋葱碎也很加分。喜欢吃内脏的人绝对特别喜欢这个。虽然我最近变得已经能够吃辣了，但是我还是必须一口菜合口为一。烤猪肝经常吃，大家不是那种滑嫩的感觉，吃起来会稍稍比较粉，干的香味真的很浓，就是喜欢这种焦焦的藕片。它就是辣的我头顶直冒汗。它这个五花肉烤的还很油润，这个嚼烂之后爆出了油脂，只有你的舌头能明白。我非常喜欢肥瘦相间的牛肉串，这个也是我烧烤的必备。我发现他家会让你上瘾，不行，我还是想吃那个腰花。他这个腰花真的很带劲，吃辣真的可以分泌多巴胺。以后如果谁想谈恋爱了，就带他来吃辣，治好了。炒饭可能会迟到，但绝对不会缺席，金黄金黄的，特别配鳝鱼。但是我建议别让老板加辣，再强调一遍，不要让老板加辣，就是它标准的辣味是最好的。太辣的话，嘴巴会忽视别的香味。自制一份鳝鱼腰花盖饭，我其实觉得这个可以单独拿去卖，48块钱，特别的满足。碰到了一群巨热情的重庆粉丝，悄悄帮他们买了单，希望他们吃得开心。最近去了很多城市，切真的感受到了，当你品尝这座城市的美食的时候，真的可以感受到当地的风土人情。夜色降临，和3、5好友在这吃个烧烤，好巴适笑嘛。阿杰推荐指数9分，好吃，很辣，卡面。我以为开到上海的重庆江湖菜应该被改良的没那么辣了吧，但是果然是重庆人，店开到哪儿都是本地味儿，重庆本地味儿。哇！据说这个品牌1942年开到了现在都80多年了，我也是看谢霆锋探店我才知道的。又到了干饭的日子。重庆江湖菜有3个特点，就是土粗杂，它起源于山乡村野，发展于民间市井。我们去的是它上海的旗舰店，这入口还挺气派的。到店之后，服务员会先给你来一杯盖碗茶，有一种电视剧的感觉。我们2个点了好多菜，但真的很便宜。它这个老山城叫花鸡的外面是用很厚的面包裹着的，然后服务员会帮你切开，再帮你撕好，然后你可以直接吃。也可以把他们家这个蘸料倒进去。我在想它这个鸡肉为什么会这么嫩，可能就是因为它是包着面包烤的，所以鸡肉的汁水全被锁在了里面。先不说鸡腿肉，鸡胸肉的部分都很嫩，再加上它还配了一个干海椒碟，你就和面包蘸着它吃，特别的满足，甚至有点像在吃口水鸡。但这个菜的气味它更浓，还有这个面包的里面还有酱，口感真的特别好。然后接着是这个菜，它叫光头司令大麻圆，太夸张了。但它怎么吃呢？其实你抱着啃都可以，但它给了你一个小锤子，你可以优雅的把它砸开，它其实很像一个充了气的糖油果子，它就是直接这样扯下来吃就可以了。吃起来现在觉得很脆，然后就是满口腔油润的感觉。如果你吃其他菜觉得很辣，你就可以掰一块这个来解辣。它有点像很油脆的锅巴。它家毛血旺里面的硬菜还挺多，鳝鱼、毛肚、鱿鱼、血旺、猪肝，然后还有一堆素菜，你从下面挖起来就已经能闻到麻辣的味道。先来片猪肝。而且毛血旺里面煮鳝鱼真的很有品味，鳝鱼是一种非常入味的肉类。我的妈呀，好辣！它像一坨没有刺的鲫鱼肉，就是特别香。江湖菜真的太好吃了。这是我最期待的菜，虎皮肘子肉。它中间那个棒子骨是可以直接拔出来，你甚至都用不到筷子。它这个猪肘本身就烹饪过一次，它就自带了很浓的卤味儿，再加上外面的剁椒，你这一口嗦下去，它就是鲜上加香。
然后你再吞下去会特别的过瘾，因为它嚼起来真的很滑，鱼香酸辣集一体。所以吃起来你一点都不会觉得腻，你只想使劲刨饭。我发现他们家的菜都特别的入味，所以他们家卖的最好的这个东西就来了，我真的很推荐这个红糖鹰米粥。我之前很不理解为什么加江湖菜好评最多的却是一碗粥，喝了之后我可以总结一个词，就是浓稠软滑，红糖和红枣的香甜已经渗透到粥底的每一个角落，完全是来自食材本身的甜味。我打包了一份回家，它那个焦焦的猪皮豆浆好香啊。然后这个是他家的桂花冰粉，真可爱。这个猪肘我真的永远吃不腻。它这个蛙肉吃起来的口感其实比兔肉还要更紧实一点。这个蛙据说是他们这儿最辣的一个菜，你吃进嘴里的前3秒感觉不到任何辣味，过了3秒那个劲儿马上上来。哇，就是刚才那个毛血旺我没感觉到一点辣，但这个菜是刚才那个菜的4、5倍，但它真的很香。这个菜总的来说我觉得他家吃过的这么多重庆江湖菜里面算是 T0 级别的。阿基推荐指数8.5分，啥玩意儿？都说成都是一个非常不相信米其林的城市，那我作为一个成都人告诉你，确实哈。我们一般成都人给外地推荐餐厅，都是一些自己觉得比较好吃的苍蝇馆子。在成都吃这些红油锅底的美食，还是要找藏在老社区的那种店，好吃惨了。那一起来试试看吧，就是看它这些可以往里面加了配菜，还可以加鸡肾，很便宜，什么都想往里加。就是虽然但是就在它那个打原汤碟的时候，还是只能说一句，然后我成了整个桌里唯一一个用油碟的人。非常逊，他家这个肥肠真的很软糯，因为它里面留了很多那个脂肪，这个应该是先卤过的，你又觉得它处理得很干净，但是它又有原有的那个味道，你们懂吧？这个猪肚超有嚼劲儿，咬起来感觉像是猪肚上面抹了一层面皮，面面的口感。再端着一盘成都蛋炒饭往嘴巴里面刨，真的好安逸。蛋炒饭是那种焦香的，只要米饭粒粒分明就可以。我第一次在火锅里面吃到鸡肾，它给我带来的冲击就是不亚于提灯，就是爆浆的胆固醇。我感觉这个菜只存在于川渝的火锅，但它爆浆的那个感觉真的很上头。他家的鸡肉也是很紧实的那种，主要是入味儿，就是锅底的红油香料能够从肉里面挤出来，虽然有点辣，但它是牛油锅底的醇香。四川的菌干一般会改成花刀，这样煮出来不仅嚼起来很有层次感，而且很入味儿，就是又脆又韧，每个缝隙里都能尝到花椒味。这次是我和朋友久违的一起吃饭，小酌一下真的很快乐。吃这种红油的辣锅就要配冰的梅见，它真的是我和朋友的见面酒，加了冰块后的梅子酒会比纯饮口感更好，因为冰块在融化的过程中会逐渐释放青梅酒的香气。梅见的酒精度只有12，只会让人上头却不会过头，而且还可以加入苏打水、茶和柠檬水，就能喝到不同的口感和风味。好了，还是要再来个菌花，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改刀的原因，这个菌花真是全场最辣。吃了半天，终于吃到了今天的重点，小兔子。兔子真的全身上下的肉都很细嫩，一点柴的部位都没有，而且软嫩的同时又没有失去弹性。然后这个肥肠煮到后面会更好吃，因为牛油已经香到那个肥肠的褶皱里面了，就是肥肠的油和红油一起慢慢散开的感觉，就要用蛋炒饭来升华它。我感觉比较能吃辣的人根本不用蘸油碟，直接吃锅里捞出来的就已经很香了。你还可以来盘干碟。据说吃碳水的时候，大脑会分泌很多多巴胺，果然碳水是连接大脑的。虽然很久没回家了，但成都的火锅总是带着一种独特的吸引力。除了想念那种麻辣鲜香的味道，其实更想念的是聚会欢乐的氛围。阿基推荐指数8.5分，4个壮汉吃了这么多，还可以，嘎样。开了132年的鳗鱼店，有什么好吃的呀？而且曾经日本身份最高的那个男人钦点御赏的鳗鱼饭，这规格好像是跟街边的鳗鱼店不太一样。他在奈良，这儿真的遍地都是小路，它真的很温顺，好可爱呀！又到了吃鳗鱼的日子。我们去的这个鳗鱼店，它很好找，因为这个店外面还有个城墙，这是要干什么？进门就是一种日本贵族宅邸的感觉。脚下这个小石子是防刺客的。他家是创于明治24年，不愧是100年老店。它这个楼的构造之复杂，感觉只有去古都旅游的时候才能看到这种楼。对了，我最近还发现了一个好东西，就是我现在出门都会带着这一台来风，本来是放在家里面用的，但是不得不说它的甜真的很好。用习惯了这么好用的吹风机，如果外出酒店遇到不好用的，就还是有点难受。刚好它很轻，体积也很小巧，所以出门就顺手带着。它的风力真的很大，我这点头发不一会儿就吹干了。长发女生用的话可能会感受更深，而且这么大的风，声音也不吵耳朵。我最喜欢的点是它的风温很舒服，大夏天吹完也不会出一身汗，真的很不喜欢那种洗完头又出汗黏腻的感觉。好啦，开始吃饭。一顿完美的鳗鱼饭料理一般都会有非常多的前菜。第一个菜是凉拌鳗鱼就是把烤过的鳗鱼泡在凉水里，然后拌上凉菜，这是兰州牛肉面配的小凉菜，黄瓜会特别的吸水。然后是鳗鱼玉子烧，这个是我最喜欢的鳗鱼做法之一，很像是在吃老式海绵蛋糕的感觉。鳗鱼的味道会进到蛋里面去，味道整个蛋嚼起来都有一种鳗鱼的那个香香的味道。玉子烧的部分就很像女王卷外面那个蛋糕胚，绵绵软软的，很有空气感。鸡蛋那个淡淡的甜味和鳗鱼的腥味融在了一起，真的很开胃。前菜一般还会上一个水煮鳗，就是最没有味道的鳗鱼。它能吃到鳗鱼本身最新鲜的味道。那我提问了，为什么不吃
鳗鱼刺身呢，它这个水煮饭吃起来很像一坨肥肉，蘸一点132年前的老陈醋，还是要加点紫苏叶。下一个菜是很常见的鳗鱼干，鳗鱼干是鳗鱼的内脏里面最好吃的。鳗鱼干的口感其实很接近鸡心，又滑又弹。第一次吃它可能会觉得有点点苦，嚼块肉里面是那种很细腻的质地，舌头碾碎的时候还会觉得很顺滑，很像鸡的卵巢的那个口感。然后接着是鳗鱼蒸蛋，它这个是不是在比哪家做的更烫啊？它这个蒸蛋里面有一半都是鳗鱼，吃起来像冰豆花一样滑嫩，上面的鳗鱼就很像肉苕，带着一股很浓的鱼肉香。来这儿的鳗鱼蒸蛋一定要单点，单点里面的鳗鱼特别多。他家最早是以红白双拼烤鳗出名的，一般来说是先吃白烧再吃蒲烧，但是其实你要是把两种混着一起吃也很好吃。盐烤的味道会比较清淡，但是鳗鱼肉它本身就有很浓郁的香气，一口下去像是吃了一口很厚的猪油渣，又有点像脆饼。我觉得白烧加酱油会很好吃。吃完这一大堆，就到了今天的重头戏鳗鱼饭。鳗鱼饭上面那个鳗鱼的做法完全不一样，它是烤了又蒸，然后再烤，就是为了保证它那个软糯香甜的口感。那个酱料包裹着鳗鱼，真的是薄薄的一层，像是一层糖衣，真的是恰到好处的甜味。鳗鱼饭一道一大口一大口的吃的，米饭它也是颗颗饱满，就是挖一口肉一起吃，很像是在吃红烧肉盖饭。他们家的特点是酱油味会特别重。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鳗鱼到底有没有刺儿？它其实是那种很小的软刺儿，再加上烤蒸烤之后，那个骨头基本上就没有存在感了，真的很好吃。但是说真的，现在好的鳗鱼饭店已经不多了，要这种入口即化又肥而不腻的店真的很少，且吃且珍惜。阿基推荐指数8.5分，高样。我今天才明白，在日本为什么同样是烧鸟，每家店的价格可以差距那么大。查了资料发现，除了和牛，连鸡也要分血统，地鸡和名饼鸡的差价还是很大的。我们今天去的这家店就是日本去年的百名店之一，又到吃烧鸟的日子。他家的主厨啊，出生于陀利萨瓦那家店，就在目黑川旁边。他这个店里是真的很黑，真的黑色就代表质感吗？日本人对待烧鸟真的很认真。一般烧鸟店用的都是名饼鸡，没有血统限制。然后这种高级烧鸟店一般用了地鸡，血统一般在50%以上，要不然就是外来配种配出来的日本鸡。点菜方式就是烧鸟里的omakase，大酱会一直给你烤，你可以吃到明天早上。真的，今天的开胃小串是鸡的后腿肉，肉眼可见的烤得比较焦，可能用的是备长炭，所以鸡皮就算刷了酱，也有很浓的炭香，看起来很像家里炒的糖色。鸡肉里面挤出了油，还微微泛甜，那个炭的味道真的很好。然后是心管，烤出来的样子会比较抽象，但是吃起来却有点像猪小肠，烧鸟版的肥肠，而且是肠头的部分。然后管里面的肥肉特别像那个新疆羊肉串里肥肉烤焦的口感，可以免费无限加的白萝卜，不要放过它。然后是半熟鸡胸肉，他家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大，就是可以顶2串了。半熟鸡胸肉拿在手上就是沉甸甸的，嚼下去的时候，先能吃到外面偏熟、比较有肉感的部分，里面粉色的就很像肉骨冻，甚至有点刺身的口感。但是它真的不塞牙哎。这边的瓦萨比还能专门调过味的，它有一点柚子的味道在里面。所以说不愧是高级店，但是价格也比较贵。所以我前几天收拾家里来了一波断舍离，清理出了一堆闲置物品。最近朋友都在闲鱼卖闲置，这个 GUCCI 香水、Switch Lite 游戏机、乐高、拍立得、大疆手机云台、空气炸锅，基本都是没用过的，就10块钱，挂闲鱼出给大家。点击评论区链接，上闲鱼搜索阿基就可以找到啦。大家平时有什么闲置，也可以挂闲鱼赚点钱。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架一些闲置宝贝，大家可以多多关注。好了，继续吃菜，然后是鹌鹑蛋。小鹌鹑蛋有一个已经要离家出走了，里面它必然是溏心，但神奇的点就在于外面很烫，但里面却是温温的，就很像奶茶里面的加大版爆珠。然后是鸡肉团子，怎么这个声音有点像珍珍？我觉得它肥瘦的比例挑得很好，像新疆薄皮大包子里的馅儿，除了肉感十足，还油脂丰富。加上零星的紫苏叶，它的口感真的很有层次，就差一点姜末了。然后秋葵本身是没什么味道的，能把它烤到恰到好处的那种程度，真的非常的好。但是它带上炭的味道，你就觉得很香，像纳豆拉丝。然后接下来是血干，不管在哪一家，都是烧鸟里面的名物。血干真的好看的像金雕细琢的红玛瑙，吃到嘴里是半固体半液体的口感，像是半熟芝士，口感很绵密，很有气孔的感觉。喜欢吃内脏的应该会喜欢这种爆浆的感觉。它里面其实很像巧克力酱在你的嘴巴里面盘旋。这个烤茄子吃起来巨多的汁水，花刀改的密密麻麻的，像是在喝茄子汤。它是用那种日本那种水果茄子烤的，这个茄子可以生吃。然后是基本功大腿肉，它这个很像是在上面叠了一层北京烤鸭的皮，但它下面的肉又很像砂锅焖出来的黄焖鸡，外面都能看到它的底汁。然后就是提灯，大家也都见多了，卵巢的部分不多，就算吃了个大号鹌鹑蛋。卵巢部分的那块肉特别有嚼劲。我在烧鸟店里面真的很喜欢吃鸡翅，因为它真的会有很多种口感，特别是嗦骨头的时候带着一种灯影牛肉丝的味道，感觉把骨头咬碎都能吸里面的汁儿。骨头上面都是炭的味道。脆骨烤的就像猪耳里的软骨，主要特点是不费力。主厨看我在拍视频，然后又给了我一串。我妈开菜就是吃到你叫停为止，接着大酱就会让你选主食。我就问米饭加蛋液加肉末加海苔，这样的拌饭怎么可能不好吃？而且它那个肉末里面还有脆骨。总的来说就是他们家店虽然不大，但是气氛真的很好，大酱也很幽默，价格在东京的烧鸟店里也算性价比比较高。喜欢这种对食物有研究和尊重的店，而且推荐指数9.5分。搞呀，广州人怎么这么会做乳鸽呀？我是真服了。
这次来广州主要是看《红楼梦》，然后我的广州朋友就说，如果这次来广州只吃一顿饭的话，可以尝试一下这家。朋友开着新提的新蓝图 Free 来做我的专职司机，就排名一下就上来了。之所以买这个车，主要是在城市里开电车更经济更合适，省电省油，一周一充就可以了。30万以内就能买到这样一辆带有全家载的 SUV， 真不错。而且这个豪华座舱也很舒服，不管是前排还是后排。你好，1点钟预定了2位。一进门的这个荣誉墙一点也不收敛，见了一个空口吃百香果，真酸。我的问题，我们的第一个菜非常的清淡，秘制安格斯牛肋骨，现烤之后出来切片，还在滋滋作响，淋上黑胡椒汁。请问一下，广州真的有这个菜吗？但就是想大口吃肉啊。这个排骨真的很烂，有点中西结合的感觉，它这个肉细嫩多汁，有一点点像炖牛舌，特别是肉嚼开的时候香气会扑鼻，就算是瘦肉也会带上一点软筋，就是它的肌肉组织轻易的就可以被剥开，然后酱汁就会渗进去。然后是这个菜，螺片鲍鱼捞鸡，就这个菜是我记忆中的广州，清中带鲜，淡中带美，也可以像吃河豚肉一样，用螺片卷着鲍鱼和鸡肉，再加一点葱丝，尝到了白切鸡的感觉，真好。就是鸡皮很脆，鸡肉又很紧，还有弹弹的鲍鱼，嚼在嘴巴里就是一个清爽又调皮的口感，它甚至还有点香油的味道，微微的酸甜味，让我想起了新疆椒麻鸡，清爽但有足够的肉感，好吃。单独的鸡皮是最好吃的。然后就到了他家乳鸽，它真的很有仪式感，在你面前剖开然后修剪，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这个乳鸽它用的香茅来腌制，我觉得香茅会加重那个鸽子肉的味道，好浓好浓的乳鸽味。鸽子皮也是非常漂亮的焦糖色，店里称这个为玻璃皮，它这乳鸽是真的很肥，因为咬开那层糖衣，那个肉汁就会慢慢挤出来，你就跟在喝鸽子汤一样，一股淡淡的香茅味，有一点花椒油油的味道，那个乳鸽的野味特别的浓郁，但是我们没有预定，只能点一只。今天让我重新认识了烤乳鸽这个菜。然后是今天最贵的一道菜，剁椒红玫瑰1030，它怎么越看越像香菜，中间的骨头换成了肥肠，发酵过的剁浆非常香，石斑鱼就非常像鸡肉，舌头都可以碾碎。这个菜石斑鱼可以卖到这么贵吗？肥肠很一般，就因为肥肠完全不入味，感觉它跟剁椒没什么关系。然后是沙虫海螺焖鸡，用的是海南的文昌鸡，所以鸡肉吃起来会有那种又弹又滑的感觉，它有一股非常浓烈的黏味，就是家里做的鲜味。毕竟这3种食材搭在一起就是鲜中加鲜。这种稀少的就是沙虫，沙虫有点像鱼泡的口感，汤里汇聚了各种精华，然后一勺汤一半都是油。它好像是为了让鸡肉更入味，所以鸡汤有点咸，但它主要是吃鸡肉嘛。这个月吃到过了最嫩的鸡了。然后是黑松露蒸鲍鱼，这个菜就是咸鲜口，酱汁非常突出，这个酱汁有点像东坡肉加巧克力的感觉，它像个甜品，但是又因为它有黑松露，坚果香还很开胃。你知道我要干嘛了吧？可以帮我们上一碗白米饭吗？这种就要泡饭，就是鲍鱼什么的根本无所谓，就是我最爱的巧克力酱油拌饭。能再来个煎蛋吗？这个饭太绝了，这碗饭是我今天吃到的第一梯队的味道。然后是豆腐蒸肉，下面是虾仁和鱿鱼做的馅儿，很像成都的肉末蒸蛋，甜甜的，豆腐很嫩，下面的那个豆腐比那个肉还好吃。然后我们迎来了今天的王者，就是这个黑芝麻糊双皮奶。怎么会这么好吃啊？虽然我很不想承认，但他们家便宜的菜都很好吃，就是大家说的纵享丝滑到底什么意思？我今天终于明白了，熟芝麻的油脂和乳脂结合的非常惊艳，黑芝麻汤圆里的馅儿加上淡淡的牛奶甜味，乳鸽和这个双皮奶就真的非常给劲儿。这个双皮奶真的是我想舔盘子的菜。吃完觉得他家还是很好，但就是有点贵，觉得贵好像是我的问题。下次我要点双份，阿基推荐指数8.5分，好呀。日本和牛其实真的可以很便宜，之前那些很贵的店都是我骗你们的。又到了吃烤肉的日子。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就是在我打工的时候经常去的一家店。这里的5盘肉可能还没有高级烤肉店1盘贵。这家店它在中目黑，这里有一条非常可爱的街道，感觉千寻下一秒就要出来把我吃了。我感觉这个地方它充满了一种非常精致的生活气息。虽然在日本已经吃惯了生肉，但是你每去一个店都会解锁一种新的生吃方式。嗨，阿扎玛斯，生拌牛心，这一碗里面没有一个是熟的东西，吃起来其实就是下酒菜，但是它的肉香真的很醇厚，和吃肉排的部位很像，因为它的酱料盖过了内脏味，其实也有一点像生鱼片的感觉。一旦克服了这种恐惧，还挺好吃的。这一盘很像韩国泡萝卜菜，牛不是有4个味吗？一般吃第一个味道会比较多，因为它很厚很有嚼劲，你就嚼吧，一嚼一个不吱声。这家调味是真的很好。接下来这一盘也是生的。薄切的牛心像是固体鸭血，这个比刚才更有牛心的味道呀。现在我的胃里啊，3盘菜全是生的，我像一个丧尸，它很像广州居居包里炖出来的猪肝儿。我真的很喜欢吃内脏的味道。今天我们点的第一盘熟肉是绞切牛舌，终于要吃点熟一点的东西了。烤得刚刚好的话会非常的入味，绞切吃起来就很像去了皮的菌根儿，柔中带脆，还可以挤出油水。第一次觉得绞切的可以这么好吃，而且其实我觉得相较于厚切跟薄切，这种绞切的性价比会更高一点，又咸又带一点点胡椒味。接着是横膈膜肉，它可以说是日式烤肉的代表菜，它是内脏肉，就是牛的胸腔和腹腔中间的肉，所以它其实是纯内脏和纯肉都无法对比的口感。横膈膜肉里面的汁水都是入了味儿的，它没有嚼劲儿，但就是强调一个水多。每一次的咀嚼，口腔和肉的缠绵都很有快感。他们家腌制肉的方法真的很特别。接着是烤牛心，它很难烤，你要烤到它的表面焦而不老，吃起来会有点像肉筋，很耐嚼，但是满嘴的肉感和内脏味又会让你很满足。它不是一种很脆的东西。然后这个是牛脸肉，它其实这个还挺贵的，就是一头牛身上只有1公斤哎，因为牛经常用到这块肉，所以这个肉很活，肉质非常的细嫩，而
且哦，它里面有很多胶原蛋白，很有胶质感，还不会塞牙。我觉得肉肉可以撒点柠檬。接着是小肠，小肠烤起来就会很脆，咬到里面牛油味才会出来。这家店对于内脏的调味，我可以给满分。然后是牛心管，吃起来很像超厚切的黄喉，但它其实是牛心脏中提取出来的大动脉管，你牙齿一咬就能把心管分成2半。然后是麻辣孜然味的牛肚，牛肚真的很好吃，就是又脆又软的迷人口感。牛大肠就不用说了，牛油口香糖，好吃但是很难嚼，薄切的牛舌就是要叠在一起吃。最后还来了一盘牛舌刺身卷，中间包裹着生脆的葱花，像是在嘴巴里面拌了一盘葱拌牛舌，里面是日式的那种香油葱酱的味道。我甚至觉得它很解腻，还送了我们一盘味增版的横膈膜，其实吃起来就是甜口的照烧。最后的主食是寿喜烧，想不到吧？这种平民烤肉店也会有烤肉寿喜烧，它这个有一种吃筛子牛肉的感觉，因为油水很多，一口下就像在喝牛汤一样。最后的冷面就是用来清新口气的，其实是我们点太多了。总的来说，他们家的牛肉品种虽然没有那么高端，但是每个部位很讲究，并且调味非常的合适，就会有一种花小钱办大事儿的感觉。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维尔。